大家好，我是妍妍，我们今天来大鹏了，看好多的美肉，这会儿带大家去看一下漂亮的肉肉。刚刚看了一下，好多肉肉都还有颜色耶，居然。走吧走吧，我们现在去看。风吹动窗，吹动夜声响，梦在游荡，去更远地方。天上的月露出半只脚，看地上有个人还睡不着。云遮住光，遮住夜更长，风轻轻穿过你的头发，夜闭上双眼不说话。我知道你在听我怎么想，我想说我半。